大家好，我是教母，我又要来分享我奇怪的经历了。就是呢，我在上一次喝完死藤水之后呢，我又接着做了相思汤的仪式。好，我们这个节目呢越来越走中了，就是开始越来越奇幻。然后呢，我先介绍一下什么是相思汤。相思汤呢，顾名思义，它是跟一种植物叫做相思树有关。那它是由相思树的这个树皮呢，跟另外一个植物骆驼棚子一起组成的一个，算是起灵药之一。那很多人呢就说相思树呢跟这个南美洲的这个死藤呢是非常的类似哦。因为它们同样都是有一种致幻物质叫做 DMT。DMT 这种致幻物质呢，它其实我们人体里面就有。那小时候呢 ，DMT 的物质比较多。听说呢，宝宝在这个母亲的怀胎过程中就会产生 DMT。那人呢，在做梦的时候呢，也会分泌这一种 DMT 的物质。以及呢，你在死亡的时候，死亡是大量分泌 DMT 的时候，所以呢，因为这种植物有这种 DMT 的功能，会改变我们脑神经的一些运作方式，因此呢，有些人就会看到一些幻象，那有些人呢，就把它当作是起灵药，是一种修行的方式。好啦，那这个相思汤呢，在台湾是违法的，它有一点是灰色地带，就是如果你要提炼这个物质出来的话，是违法的。所以呢，在喝了死藤水之后呢，我就想要接着尝试这个相思汤。然后相思树呢，并不是只有台湾才有，其实哥伦比亚也是跟台湾一样，路边就是到处都是相思树。那所以呢，当时呢，我就问我的萨满说，他知不知道这种植物？那他说他是知道的，而且他们知道相思汤这个东西很久了。那我的萨满就跟我说，相思汤之于死藤水呢，他觉得相思汤是比较细腻的，然后他觉得在做仪式上面，相思汤他个人觉得是比较难用的。我当时还不知道他讲的这个是什么意思哦，然后所以我就想要试试看，就是到底是哪里不一样。好，那我们就很快的要进入我喝相思汤的经历了，就是先说结论，我觉得虽然有些人把相思汤说成是类比式的死藤水，就是它是一个 analog 的 ayahuasca，但是我觉得两个东西，我个人觉得完全不一样的感觉，就是因为我的立场是，我觉得喝下死藤水很像是一种跟这个死藤这个植物打交道的一个过程，很像是我在跟这个植物沟通。我借由喝下这个植物的血液，然后跟它做精神上面的交流。所以过程中呢，我可以感觉得到死藤这个植物的个性，它就是一针见血，然后毫不留情的会帮你抓漏，大概是这种感觉。就是死藤，我觉得是它会让你直接面对你内心最恐惧的那个东西。那平常呢，我们最恐惧的东西可能都被潜意识所包裹起来，所以你可能不知道。就很像说我们在做占卜的时候，有时候你会发现你讲一句话，然后对方就突然开始哭。死藤大概对我来讲就是这种感觉，就是他会直接完全不拖泥带水，直接逼你去看你内心最深最深的那个恐惧。那可能就是用一句话或是一段话的方式，直接让你逼你去看，你不想看也不行。所以我觉得死藤是一个蛮严格的老师。那相思汤呢，我觉得它不知道为什么有一种在地的人情味。相思汤不知道为什么我感觉起来它
它还蛮阳光的就是我觉得死藤很阴，就是死藤这个植物，不知道顾名思义是它的那个植物名里面有死亡这2个字，所以我总觉得我一直看到一些鬼魂啊、死亡啊相关的东西。但是相思汤有一种比较阳光的感觉，很像是说不上来。好，我尽力去描述。我在喝相思汤的时候呢，一样是有经过一个斋戒的过程。那在斋戒的过程呢，一样又发生了一头拉苦的事情，就是我又开始做一些奇怪的梦。然后我觉得每一次的仪式最痛苦的，其实都是前面斋戒的时候，因为斋戒的时候，就是你的心里会知道你准备要去面对一些事情，然后那种隐隐作动的感觉就会入侵在你的梦境，然后入侵可能在你的身体啊，你的感官都会受影响。像我在做相思汤斋戒的时候，我就觉得我的整个人的就是又是听力又放大好几百倍，然后有点夸张，放大好几十倍，反正就是我可以听得到很远的鸟叫的声音。然后呢，晚上就是做梦会梦到一些奇怪的事情，就是那个事情会我觉得跟之前做死藤水的斋戒又有点不一样。就是我看到的事情很像是我在死藤水仪式上需要解决的事情，也就是说可能死藤水仪式其实还在默默的作用着，然后有一些悬而未决的问题就又一个一个再度的浮上来。然后也是到了喝相思汤的前一晚，我才发现原来我还没有从死藤水仪式当中恢复，因为也才过了就是1-2周的时间，然后就想说原来我自己是还没有恢复的，这样就是我整个人的情绪啊，然后还有那个回声的感觉，仿佛就是还没有从死藤水仪式上，仿佛那个仪式一直都还没有结束。结果我就在这样子的状态下喝了相思汤。相思汤呢，我觉得是一个完全不一样的东西。我在喝相思汤的时候呢，看到了一个相思汤婆婆，就是因为我想要认识这个植物嘛，我就会想要问她说，那你的形象是怎样，然后你长什么样子，假设这植物是有灵性的话，相思树林长什么样子呢？然后我就看到有一个空间，就是有一团雾气，然后那团雾气散开，就是出现了一个老婆婆的脸，然后在对我笑。然后很快的，就是在那一刹那，我看到她的脸之后，那个雾气又整个弥漫住整个空间。就是只有那一刹那，我看到这个相思树的形象，是一个看起来有点算是邪恶吗？但是她又很亲切的老婆婆。然后这个老婆婆就跟我说，她要教我魔法。就是很鏘的事情又再来了。我喝了相思汤之后，相思树既然说他要教我魔法，然后他还在我耳边说了一句话，他说相思树就是一种魔法。然后我那个时候真的是内心的问号突然又生了100个问号，这样子。就是我这一次没有带着什么疑问去做这个仪式，但是却仿佛开启了一个神秘的领域。然后在那一刻呢，我就看到一些做魔法的方式，真的是在那个空间里面在学习。然后这一刻呢，我就突然觉得我不太能够呼吸，就是我好像有一种过敏性鼻炎开始发作。然后婆婆就说，就是这个相思树林，简称她为婆婆，她就在我的耳边说，我之所以呼吸会很浅，是因为我很害怕活着。
然后就想想，有道理耶，我平常的呼吸很浅，然后我在做这个相思汤的仪式的时候，因为过敏性鼻炎发作，我的呼吸又变得更浅，我几乎吸不到空气。然后这个时候，相思汤婆婆就用那种催眠的嗓音在我耳边说：“你可以不用呼吸试试看。”天哪，这是什么意思？叫我不用呼吸耶？接着我就越来越吸不到空气，然后就发现我的身体就是失去了好像应该有的功能，还是怎样。反正呢，我就觉得我自己，你知道那书里面写那个灵魂出窍，然后电影里面演那种就是大法师啊，不是有一个人会躺在床上，有一个透明的灵魂从他的身体这样坐起来。我觉得我就体验了这种感觉，就是灵魂出窍，就是我觉得那个时候我的意识已经100%不在我的身体里面了，就是在那个学习魔法的空间里面。然后呢，这就有一种奇妙的感觉，就是你发现你的意识离开身体之后，竟然还可以单独的存在。我觉得这是我非常重大的一个发现，因为平常啊，像我们冥想的时候，有的时候会到达那个冥想的高峰的时候，你的意识会进入可能一道白光或者是一个奇妙的空间里面，然后也会顿时觉得自己就是很像就是离开身体，但只有一刹那。可是呢，喝相思汤之后是一个很长的时间，你觉得你真的意识是不在那个身体里面，不在这个物质世界里面。然后我那一刻我觉得天哪，原来这样子还可以继续活着，那还是我就这样子就好了。然后我这时候才发现啊，原来有些人喝这种死藤水，喝这种相思汤会死掉的原因是这个啊，就是我在那一刻发现我站在一个十字路口，就是我要完全的全然的进入这个意识的空间，还是我要回来这个就是我觉得很困难的物质世界，就是真的是面对一个交叉路。然后就在这个时候突然我的意识慢慢的回来到这个空间，然后慢慢的苏醒。然后我不知道在那一刹那发生了什么事情，但是感觉好像是是亚当斯吗？反正就是有人在我的耳边突然叫了一声，然后我就又回来这个现实世界，然后慢慢的睁开眼睛。睁开眼睛之后呢，就觉得真的是过敏性鼻炎发作，然后我就起来擤鼻涕，然后之后就旅程就醒了这样子。好，然后后来我就鼻塞了大概1个多小时的时间，才慢慢恢复正常。可是那一种就是进入到魔法空间，然后整个灵魂出窍的感觉，真的是让我非常的震撼。然后接着呢，我就开始问，我还是可以继续对话，就是这旅程整个结束之后，过了好几天，我还是可以继续跟这个相思汤婆婆对话。就是我就开始问她说，那我的生活里面怎么样魔法要怎么做？然后她就跟我说，就很像是你在捏陶土一样，你要怎么捏出来呢？就是它有一个步骤的，那个过程就很像在做魔法的时候的施作的那个状态。然后以上就是我喝完相思汤遇到相思婆婆的故事。那我觉得我好像也没有特别的去找相思树，就是它是很突然的出现在我的面前。然后我觉得是这样子啊，就是这个植物好像是会找人的，就是感觉很像是死藤自己找上我，然后相思树自己找上我。那接下来还会有什么树找上我，我也不知道。但总觉得我好像从中经历了一些内在的变化。然后像我在跟我的萨满聊天啊，他就说他觉得我喝完死藤水之后
就是那个精神世界可能会影响到我的创作啊，影响到我对于艺术还有人生的一些看法，就是它开始会累积出一个精神的厚度出来。因为我去过一个非寻常的世界，那我觉得我觉得这个精神是我们可以去学习的。就是我们一般都觉得像这种致幻之物是有一种迷幻的功用，然后好像喝了之后就可以开悟还是怎样。不过呢，我的萨满告诉我说，这些植物是要帮助我们在这个世界更加的适应，然后甚至是去协助我们的工作，或协助我们平常的思考的哲学。所以要把它当成是一个协助我们工作和生活的帮手，而不是逃离现实生活的一个手段。那我觉得这两者之间就有很大的差别。假设我把它当成逃离现实生活的手段的话，在面临那个交叉路口那一刻，我可能就不想回来现实世界。所以我们还是要先去了解自己使用这些植物的目的是什么，然后我们要怎么认识它们，以及我们想要它们怎么帮助我们的生活。那我觉得这个也许701药会是人类与植物一起合作的下一个里程碑，或者是它已经正在发生了。那一样啊，就是我们现在有很多新的工具，比方说 AI， 然后这也是一种协助我们工作的工具。如果我们知道我们为什么需要它的协助的话，我们就可以工作得很好。好啦，以上就是分享这个相思树仪式的心得。那如果你还想要听更多，或者是你冒出了更多的疑问的话呢，可以在下方留言给我。那我们下次再见。